挣扎，不抵抗，接受失去，拥抱彷徨，到最后一直在寻找的答案。Say what？ Jump, jump, jump。人群的泪水不会白流，痛苦和骄傲，这一生都要拥有。新的心灵还会颤抖，再大的风雨我可以也要向前踏，永远不会塌，不管天有多高，忧伤和寂寞，感动和快乐，好，我们是 Trash。好，我记得这个上一次 Trash 来到犀利趴是五年前，当天上台前啊，我们因为电脑坏掉，所以呢，我们的 program 放不出声音，导致我们直接 delay 20分钟。对，这还不打紧，我们让五月天删了两首歌。那我们唱完之后下台，那个我就遇到怪兽哥，怪兽跟我说啊，没事没事啊，没事啊这样。然后没想到这一没事，就这五年都没有我们的事啊。那个时候是这个乐团最黑暗的时期，所以后来我们休团了。五年后的今天，我们卷土重来，我们一分钟都没 delay。五月天也没有因为我们删任何一首歌，谢谢大家。